你从哪里过来的？内蒙古。怎么来北京看病呢？咳嗽2年多了，在家也治不好，大夫说慢性咳嗽，就让我吃止咳药。你这不是咳嗽，确切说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你这个支气管激发事业是阳性，别人当咳嗽来治疗了。咳嗽变异性哮喘和慢性咳嗽是有极大的区别，虽然都是咳嗽，但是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咳嗽主要发生在夜间或凌晨，而且是干咳，遇到冷空气和有些刺激还会有明显的加重。另外呢，咳嗽变异性哮喘是有季节性的，比如春夏和秋冬就会有发生。同时，咳嗽变异性哮喘不是炎症的反应，所以肺 CT 检查查不出什么原因来。你这2年所以没有治好，一定你没有找到专业的医生。现在你来了，你就可以放心了，我帮你明确治疗和诊断。以后有什么问题可以随时告诉我，咱们及时的来沟通。欢迎大家点击关注我。